香儿，你是世间罕见的金银花，也是为师最疼爱的徒弟。100年来，你割肉放血救你师妹，受苦了。能帮师尊分忧，弟子心甘情愿。师尊，保存的不错，可以救软软了。师父，我是不是要死了？我好害怕。软软别怕，为师绝不会让你有事。师尊，我好疼，我会死的。软软中的情毒，只有你的金银花内丹能解。若不是你如此有用，为师会养你100年。给他解毒，那我呢？你只是失去内丹，无法修炼。可软软如果不解毒，就会失去清白。解毒？谁跟你们说我是金银花？老娘是剧毒断肠草啊！你说什么？当年为了拜入药王谷，我伪装成了金银花。香儿，你是灵山最后一颗完整的断肠草，我们会把修为全部给你。香儿，隐藏你的毒性去药王谷，等到你修炼大成，复活灵山。为了复活族人，我用灵山秘术隐藏身份来到药王谷，众人都以为我是清热解毒的金银花，却不知我是继承了族人全部毒性的剧毒断肠草。大师姐，你在说什么呀？我看过你的本体，你就是金银花呀！师尊，看来大师姐不想救我。故乡，为了苟活，连自己的身份都能否认。好在我从未对你寄予厚望，贪生怕死，不堪大用。从未寄予厚望。这100年间，你日夜教我修炼，从引气入体到金丹凝成，我瓶颈期困了整整3年，你就守了我3年。我受伤后，你一次次耗费功法为我疗伤，一桩桩一件件，难道都是假的吗？当然，教你修炼是因为你修为越高，药性就越强。为你疗伤是不想你死掉，好一直利用你的药性。若不是软软需要你的血、你的肉、你的骨，你以为我会在你这样的废物身上浪费半点心思？原来我这100年活着的全部意义，就是替别人养一副骨，一腔血，一颗内丹。这是……你怎么会有毒性？既然从无师徒之情、同门之谊，那你们就一起下地狱吧！师尊，他难道真的是……别怕，故乡，演够了吗？仗着自己还有些修为，就伪装出毒性，想要抢回内丹，为了苟活，真是什么事情都做得出来。我没有伪装，我的本体就是剧毒断肠草。够了！100年前我亲自验过你的本体，你是什么东西？
我岂会不知？那是因为我所修习的秘术，不是你这样的修为能验得出来的。放肆！区区金银花竟如此狂妄，只是让你解个毒而已。解毒？他吞了我的内丹，就是阎王下了帖，他休想活过10天。师尊，大师姐她为何要诅咒我？故乡，你真的以为你随便扯个谎，我就会相信？如果你真是断肠草，那100年来，你给软软治过那么多次病，割过那么多次肉，放过那么多次血，甚至拆下一根骨头给软软，她怎么一次都没中过毒？那是因为我是大师姐，保护师弟师姐是我的责任。净化术虽然会让毒性反噬，让我寿元少10年，但绝不能伤到师妹，更不能让师尊失望。是啊，大师姐，100年了，你救了我无数次。如果你真是断肠草的话，我早就死了，因为我念在同门情谊一直在驱除毒性。你们以为我为什么每次割完肉放完血之后要闭关1个月？那是因为我用了净化术，而这次没有我的净化术，他必死无疑。净化术。师傅，你可千万别被大师姐骗了。净化术用一次损伤10年寿元，谁会舍得？就是，更何况大师姐不过100年修为，要是每次都用净化术，她早就成了金银花干了。你们不信，那就等着10天后。10天后，小师妹也不会有事。大师姐，你可是药王谷大弟子，亏我们尊敬了你这么多年，你竟然这么贪生怕死，一点骨气都没有。你是断肠草，那我还是万古神木呢，连瞎话都不会，想吓唬人也找个像样点的理由吧。我看啊，大师姐就是不甘心内丹被拿走，从此成为凡草。您别理他，冷他几天就好了。这就是我真心守护了100年的同门。你失手烧毁师父秘卷，是我替你顶罪，受了师尊30鞭。你误闯毒瘴森林，是我为你舍弃本命法宝。100年了，你们一个一个吃我的肉，喝我的血，却觉得理所当然。需要我的时候，我是大师姐，知道我再无价值，便是破骨万人锤。我守护药王谷100年，竟比不上林软软的几滴眼泪。但这次，你们护不了她了。林软软，你的身体会被断肠草的剧毒从内向外腐蚀，5脏6腑一寸寸烂掉，你会在剧痛中死去，变成一滩烂泥。没错，我就是断肠草林软软，我的内丹你承受不起。等等，我想起来了，妖纹也是黑色的花朵。大师姐名义上入门100年，可说不定她之前就已经修炼了1000年。怪不得她修炼比我们容易，原来是隐瞒了自己的真实修为。她就是不想给小师妹解毒，想看着小师妹去死，简直恶毒！我还受为师100年教诲，付出一颗内丹，何必处心积虑撒谎？师尊，你别逼大师姐了，大师姐失去内丹肯定恨我入骨，一切都是我的错，我愿意把内丹还给她，哪怕我会死。
可是大师姐不愿意，我会愧疚一辈子的。她是大师姐，保护同门本就是她的本分，有什么资格不愿意？林软软，你演了100年了，你没演够我都看够了。既然你要还，就现在立刻把我的内丹还给我。故乡，软软已经这么愧疚了，你还想怎样？小师妹真是太善良了，这可是1000年内丹，功效何止1星半点，她居然要让给故乡。小师妹对你一片真心，你怎么忍心和她抢内丹呢？师尊师兄们，别拦着我了，我真的没关系。故乡，够了！软软善良，愿意把内丹还给你，但你配吗？弟子若再敢和软软争抢内丹，为师便将你逐出师门。逐出师门，我求之不得。我掏心掏肺护了你100年，换来的却是变本加厉的吸血。反正药王谷10天内就会寸草不生，彻底变成一片死地。这师门不要也罢。大师姐，药王谷养你100年，你怎么能用如此恶毒的语言诅咒师门呢？我诅咒师门？那你有没有想过，在这强者为尊的修仙界，失去内丹就意味着我会被对手当场诛灭，甚至魂飞魄散。大师姐这是怕了，你要是真害怕，我可以保护你啊。师尊，不如把他赐给弟子，让他做我的炉鼎，弟子保证日日夜夜采补，把他最后一滴灵力都榨干。虽然现在他丑了点，但也算是废物利用，不枉师尊养他100年。凭什么归你一人？大师姐可是千年修为的金银花，就应该被炼化成天才地宝，让整个药王谷分食。师尊，只要您一句话，我这就把它炼化。就凭你？大师姐是为了救我才变成这样的，我不允许你们践踏大师姐。大师姐，你现在失了内丹，没有自保能力，但没关系的，我可以照顾你。其实，师尊已经亲自用身体为我解毒了，只是不忍心我名誉受损，才掏了你的内丹掩人耳目。既然已经是我的了，你猜我会不会还给你？林软软、顾修言，你们竟想用我做遮羞布！软软，师尊，我好疼。故乡，软软可怜你，好心留你在身边，你居然敢伤她！顾修言，你真让我恶心！药王谷从上到下真是烂透了。我已经失去内丹，如何能伤他？且不说你送给他的本命法器有多厉害，单单是他修为就比此刻的我不知道高出多少倍。我就知道你是嫉妒我送了软软本命法器，故意欺负她。既然你不识好歹，为师不得不罚你。师尊大义灭亲，弟子佩服。恭喜师尊，掌力又精进。你能练成空灵掌，是因为一直吃用我的骨血炼的丹。没有我，你30年前就早已走火入魔，成为废物。而我，竟然为了你这种有悖人伦、虚伪至极的小人，牺牲了100年。有悖人伦？你胡说什么呢？莫非？大师姐，师尊对你只有师徒之情，从未有过半分欲举。你不能因为爱而不得，就这样污蔑师尊啊！师徒有伦，你怎么能爱上师尊呢？故乡，为师把你当弟子，你却痴心妄想，简直大逆不道！想把脏水泼在我身上，好啊，反正10天后与他苟合过的人一个都逃不掉。大师姐，你为了污蔑我，什么谎话都编得出来。既然你非要置我于死地，那我也不必替你瞒着了。其实我一直没忍心揭穿，给我下合欢药，想让我中情毒被毁掉清白的人，就是大师姐。什么？故乡，你嫉妒小师妹，竟然做出这种事，你简直不是人！肖想师尊已是死罪，为了争宠，你竟然还对小师妹下毒手！
这种人就该千刀万剐。师尊，请您这就准许弟子把他炼化。炼化我可以啊，只是你们别后悔，一旦我死，方圆百里将会寸草不生。现在是你们最后的逃生机会。别信他，一个没有内丹的金银花，解毒都费劲，能放出什么毒？我看也是，师尊，只要您一声令下，徒儿这就把他碎尸万段。撒谎成性，居心不良，故乡，你真是无可救药。你自甘堕落，屡次加害同门，罪不可赦。从今日起，你不再是我药王谷弟子，你我师徒之情从此断绝。这是我入谷时你送给我的拜师礼，是我蠢，竟然一直贴身带着，从未舍得用。现在我就用这把刀斩断与药王谷的百年机缘。从今日起，我与你再无瓜葛，药王谷就算变成一片焦土，从此覆灭也与我无关。他已经失去内丹，成了废物，不应该跪下求我原谅吗？发什么疯？大师姐竟然同意了，她一颗没有内丹的金银花，这不是找死吗？她不肯求饶，那以后小师妹需要疗伤或者突破该怎么办？我想走了，我如何用它炼制丹药？不行，我的药不能走。师尊，您怎么能赶大师姐走呢？大师姐没有内丹，就算她品行低劣，那也不能由她出去送死啊！师尊，您就看在软软的面上，饶了她这一次吧。软软真是太善良了，大师姐一次次害她，她竟然跪求师尊原谅大师姐，这才叫同门情谊。相比之下，故乡不过是掏了个内丹就斤斤计较，真是一点格局没有。站住，故乡！你可知你离了这里不出3日，必被妖兽分食。为师念在百年师徒情分，加之软软为你求情，可以准许你立3道天雷劫后闭门思过。3道天雷劫，想要我的命，又何必说得这么委婉？至于妖兽，比起同门中人，他们反而善良些。更何况我的身份，他们躲我还来不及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我的药王谷！师尊，你看，故乡走过地面全都是黑色裂纹，而且那些灵草也全都……师尊亲手种的百年灵草全都枯死了，这怎么可能？大师姐她可能真的不是金银花，而是断肠草。现在信了？够了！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的本命技能就是幻术，什么黑色裂纹，不过是你在垂死挣扎而已。故乡，你发什么疯？都吓到我们软软了。为了让师傅多看你一眼，你真是不择手段。师尊，大师姐现在太虚弱了，幻术都不受控制了。可不管她是金银花还是断肠草，我都愿意把她留在身边，照顾她一辈子。她要是走了，我还怎么炼化她？1000年的金银花岂不是浪费了？什么照顾我一辈子？不就是想把我留在身边，为奴为婢吗？师姐，你怎么能这么想我？就算是又如何？你不愿，本尊偏要。软软，为师现在就跟你们订立生死契约。生死契约向来是境界高的为主，低的为仆。他现在连内丹都没有，必然是我的仆人。到时候我就吸干他的1000年修为，成为天下第一强者。好，大师姐，我以后一定会好好照顾你的。正如我所愿，林软软和我结契，你只会死得更快。因为我是灵山一脉，自带反噬，一旦结契，我的毒会在他的体内彻底扩散，连拖延时间的机会都没有。不只是林软软，整个药王谷的人也会因为和他接触而死，尤其是有过肌肤之亲的人。到那时，药王谷寸草不生，再无翻身的可能。师尊，大师姐既然这么有诚意，那不如我们现在就在她的脸颊上打上契约符文，
让所有人都知道他是我的人。好啊，打在脸上最明显了，以后所有人都知道故乡是小师妹养的一条。故乡，软软肯和你结契，那是天大的恩赐。日后敢有二心，软软可以随时抹杀了你。契约结成，凭他的境界，只会是我为主，他为仆，我抹杀他才合理。你们真的同意他和我结契吗？契约一旦完，故乡，师尊爱我入。太好了，以后故乡就是小师妹的奴隶了，她再也不敢作妖了。没错，以后软软想怎么用就怎么用，修为也会快速精进。恭喜小师妹！软软，怎么会这样？与我结契的滋味如何？这是什么？师尊救我！是断肠草的妖纹，它真的是断肠草。师尊，救我！我好疼。五脏六腑全部开始腐烂，为什么？为什么会中毒？难道他真的是？不可能！100年前你入门的时候，我亲自查验过你的本体，区区凡草怎么可能瞒得过我？都已经开始烂了，还不行？为什么会压制不住？小师妹好像真的中毒了，不是故乡又给小师妹下毒了吧？这个该死的贱人！对，我记得他刚才推了小师妹一把，肯定就是那个时候下的毒。故乡，你给小师妹下情毒还不够，还想要她的命！我没有下过毒，是他吞噬我的内丹，又贪心与我结契，反噬的力量会让毒素加速扩散。够了，一派胡言！只有灵山一脉才会反噬，你不过是我捡的路边野草，算个什么东西？如果我说我就是灵山一脉最后一株断肠草呢？师父，师父，别信他！什么灵山，什么断肠草，他就是想保命而已。他就是给小师妹下了毒。师父，我们早就怀疑故乡对小师妹不利，一直暗中盯着。这是在他房间找到的。他给小师妹下情毒的同时，还掺了断肠草粉，所以小师妹身上才会有断肠草的妖纹。师父，故乡是生怕他有转圜余地，竟然用了如此剧毒。故乡，你为何要谋害同门？怪不得昨日他非要送我这瓶金疮药，我还以为他心疼我为他割肉放血，原来是早就想好了嫁祸。解药在哪里？他的毒无药可解。这是我给你最后的赎罪机会。赎罪？我唯一的罪就是真心对待了你们整整100年。林软软，你的五脏六腑正在从里向外一寸寸烂掉，先是丹田，再到心脉，最后是每一根骨头，这就是你吞我内丹的代价！师父，师兄们，
你们不是最疼我了吗？救救我！师尊，弟子的本体是九死还魂草，我内丹有起死回生之效，我愿意献出内丹救小师妹。九死还魂草。大师姐刚才好像说她是断肠草，我拿了她的内丹就会死。大师姐，莫非你说的剧毒只需要区一根300年的九死还魂草就能化解？反噬开始了，我所承受的一切伤害也都会反噬到她的身上。九死还魂草确实救不了你，二师弟，你耗尽300年的修为，也只能让她缓解痛苦3个时辰，而你会因为献祭内丹遭到反噬，最终魂飞魄散。我已经给小师妹解毒，你还在嘴硬什么？就是故乡欺骗师尊，残害同门，请师尊主持公道。故乡违反门规，残害同门，当受3道天雷之罚。故乡，这是你自找的。故乡，你若认错，为师可免你天雷之苦。不就是天雷吗？我求之不得。天雷一旦劈下，林软软会被反噬而死，而我的毒液哪怕落下一滴，整个药王谷也会被毒气侵蚀。你们确定要自取灭亡？妖言惑众，冥顽不灵。他现原形了，故乡真的是断肠草。大惊小怪什么？不就是被雷打的要现原形了吗？什么修炼天才，修炼了1000年，一道天雷都扛不住。金银花的本体都被劈出来了，可金银花的根须不应该是白色的吗？都要枯死了，当然是黑色了。大师姐，你这又是何苦呢？3番2次想要置我于死地，现在自己连人形都保不住了。他们竟然认不出来我的本体，还以为我是过于虚弱才化形。可我化形只是为了和反噬回来的灵力更好的融合。故乡，你已经人形不保，甚至本体受损，还不知错吗？我为什么要向一群死人认错？融合的速度加快了，毒液已经开始扩散了。林软软，九死还魂草能帮你拖延反噬发作的时间，却无法改变你必死的命运。这道天雷落下，无需我的毒性，林软软就会因反噬而亡，永世不得超生。故乡，第3道天雷集中了前2道的力量，会让你魂飞魄散。现在悔罪，我可以饶你一命。不要啊，师尊！大师姐毕竟和我们一起长大，您就再给她一次机会吧。我实在不忍心大师姐被劈得魂飞魄散。他要是魂飞魄散了，我还怎么炼化他？那可是1000年的精怪啊！软软，你总是这么善良，不像他恶毒至极。在这里，静思己过，没有我的命令，任何人不准放他下来。林软软，你的死期马上到了。为什么会这么疼？感觉5脏6腑都像是被天雷灼烧了一般。但我们结了主仆契，他作为我的仆人也能感受到我的痛苦。故乡肯定比我还疼。大师姐，一个人在这里吹风，是不是太孤独了？大师姐，师尊为了救我，破例开了灵脉拳。我刚才忽然感觉丹田剧痛，师尊更是不顾师徒之伦，与我双修了呢。是吗？师尊万年9曲灵招的灵力果然好用，
我很快就不疼了，但他还不依不饶，要了人家好几次呢。大师姐，你跟了师尊100年，他有没有碰过你一根手指头？那可真的要恭喜师尊了。与林软软结合的越深，他的死期越近。顾修言，这次你想逃也逃不掉了。你来这里就是为了说这些？当然不是，我是来送你上路的。结了生死契约，我就是你的主人，我让你做什么你就得做什么。现在我命令你跳下身后的万蛇谷。你想要我被千万条万年毒蟒撕咬啃噬而死？怎么，怕疼还是怕死？你不是口口声声说你是剧毒断肠草吗？那应该死不了啊。林软软，你真的以为跳下去后死的会是我？不然呢？几百年了，掉下万蛇谷的人没有一个能活着上来，更何况你只是一朵没有了内丹的金银花。等你被毒蟒咬死后，我再把你捞上来，炼化入药。听说金银花入药最是美容养颜了。让我跳万蛇谷，你就不怕反噬之力让你自己溃烂而死吗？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在吓唬我？别说你是金银花，就算你真的是断肠草，甚至你吸收了下面所有毒蟒的毒素，我也不怕。大师姐，你还不知道吧？我的本体是天山雪莲，百毒不侵。你是天山雪莲，我其实根本不需要你的血肉解毒，但我就是喜欢看你被师尊割肉放血的样子。这种被无条件宠爱的感觉，你从未体验过吧？原来你折磨我100年，只是为了这种浅薄的理由。原来过去100年割肉、放血、断骨，甚至被掏内胆，都只是为了证明你被宠爱。所以你应该明白，就算我今天把你扔进万蛇谷，师父眉头都不会皱一下的。既然你着急去死，那我尊重你的命运。天山雪莲确实百毒不侵，可我不是一般的断肠草，而是吸收了灵山族人全部毒性的剧毒断肠草。我的毒是万毒之王，无坚不摧。就算你是天山雪莲，也最多比旁人多活3天罢了。顾香，这次你死定了！被毒蛇撕咬的感觉怎么样？这是怎么回事？跳下去的明明是顾香，我为什么会受伤？师尊，师尊救我！万蛇谷的毒蟒也不过如此。好疼！救命啊！都不敢过来了，可游戏才刚刚开始，看来只能隐藏毒性。天地玄宗，万气本根，灵山秘术，风！林软软，既然你想体会被毒蟒啃咬的滋味，那我就成全你。软软，怎么回事？大师姐说你愿死，也不愿做我奴婢，所以跳下了万蛇谷。可为什么我会这么疼？师尊救我！没有生气，已经死了。
故乡被毒蟒啃食，为什么疼的是小师妹？难道故乡说的是真的？真的有反噬？住口！反噬之力只有灵山血脉才能触发。故乡不过是我在路边捡到的一株凡草，这8成是万蛇谷剧毒瘴气释放所致。软软，为师不会让你死的，我一定会找到故乡。就算他只剩下1块碎肉，为师也会把他带回来，炼成丹药为你解毒。你们快看，那是什么？死了！所有的灵蟒全都死了。林软软、顾修言，不是想炼化我吗？那就让你们看看，被你们当作金银花的断肠草到底有多毒。断肠草的毒不只能杀人，还能灭门。顾修言，你最珍惜的就是药王谷的万年基业，那我就毁掉你最珍贵的东西。8日后，药王谷会寸草不生，片瓦不留。故乡，你给我出来！来给我收尸吗？是不是让你失望了？你果然隐瞒了修为，1000年都不止吧？也好，如此高修为的金银花更有用了。跟我回去，为软软解毒。事到如今，你还让我给他解毒，你就不怕亲手毒死他吗？他已经死了，还解什么毒？师尊，我好像看到黑白无常了。软软，差点忘了，天山雪莲加上九死还魂草的作用，他的时间还没到。故乡，你用了什么药法？毒蛇灵蟒为什么会死？一定是吸收了那些灵蛇的力量，治愈了自己。没想到，你竟然是邪修，还能不知不觉偷偷取回内丹。为师倒是小看了你。若不是你偷走了可以解毒的金银花内丹，软软怎么会如此痛苦？这是你欠他的。过去100年，软软都是靠你的血渡过难关的。你本就是金银花，生来就是人间一味药，放血救人就是你的命。哼，还想让我放血救他？你们就不怕他的人形都维持不到明天？故乡，你少在这里推三阻四，要不是你，他能变成这样吗？你必须负责。师傅，不要手软，最好把他全身的血都放干，炼化了给小师妹续命。对，炼化他。好啊，他用了没净化的我的血，哪怕一滴就会立刻化为烂泥，到时候神仙难救啊！师尊，快把他的心头血给我，快！这是断肠草，它真的是断肠草！怎么可能？我竟然和断肠草结亲！师尊，大师姐竟然骗我这么久！你真的是断肠草？我一直都是断肠草，只是顾修言，你修为低微又太过自大，从未发觉，也不肯相信。难道不可能？师尊，毒气外泄，沾者必死。断肠草乃是上古剧毒，我们和他一起生活了100年，怎么可能毫发无损？何况我仅仅300年的修为就能救活小师妹，那他就不可能是断肠草。故乡不过是不想放血救小师妹，用邪术伪装自己而已。您难道忘了，他的本命技能就是幻术啊？师尊，你别听他的，小师妹看起来太难受了，你快救她呀！本来只想要你几滴血，既然你撒谎成性，不肯放血，那就直接剥了你的灵骨救软软。剥灵骨，软软有救了！太好了，师尊快一点，抽干他！小师妹没事了，太好了！还是师傅厉害，耗费了3年修为救了小师妹。夺我内丹，抽我灵骨，断我生机，很好。是你们亲手把自己送上了绝路。
灵骨都没有了，你还嘴硬，你就不怕为师现在就抹杀了你？抹杀我，那你最心爱的林软软也会灰飞烟灭，你舍得？又来了，整个修仙界自带反噬之力的只有灵山一脉，而你只是一颗差点枯死在路边的野生金银花罢了。事到如今，你们还不信我来自灵山？你说什么？灵山？他说他是灵山的。灵山一族的反噬之力摧枯拉朽，小师妹现在还好好的，你说你是灵山的，这不是笑话吗？灵山100年前就灭族了，一场天雷劫，万物凋零。别说是小小紫银花，就是修炼1000年的古树，万年的灵芝，也无一幸免。故乡，你明知道灵山是师父最忌惮的，现在是想跟灵山扯上关系，不就是让师父留你一条狗命吗？师父，您千万别被他骗了，他就是想让您看在灵山面上放过他。够了，不能妄自议论灵山覆灭之事，这是门规，你们忘了吗？可是师父，保护小师妹也是门规啊。当时我们拜入门下，背的第一条门规就是必须保护小师妹，无论付出什么代价。师父，大师姐偷回了她的内丹，我好难受，感觉五脏六腑像是消失了一般，恐怕只有炼化了千年精怪才能填补了。师尊，弟子建议现在就炼化大师姐，为小师妹续命。对，炼化她才能救软软啊！我先来，虽然我没有内丹了，但对付他这种没有灵骨的废物，还是绰绰有余。炼化我，二师弟，你猜一会儿你为他魂飞魄散的时候，他会不会感激你？等你变成粉末的时候，他会不会为你掉一滴眼泪？少林头，你还嘴硬！我的肉身在消失！不要啊！我说过，我是灵山一脉，和他深度勾连的人都会被连累，遭到无情反噬。林软软，你不是爱收舔狗吗？你收一个就会死一个。怎么会这样？肯定是他用了什么妖法。二师兄本就失去了内丹，肉身脆弱不堪一击。故乡，你有种冲我来！是啊，二师兄肉身扛不住你的妖法而已，什么反噬，笑话！你为了不被炼化，你竟然再次残害同门，简直恶毒！师父，故乡谎话连篇，只要您一声令下，我们立马将他诛杀。反噬一旦开始，就不会停止，所有和他接触过的人无一幸免，而你们的小师妹也马上要开始反应了。师父师兄，你们快看！小师妹头上的白莲花变成粉色的了，好香！小师妹身上好香啊！这是突破修为了吗？恭喜小师妹！小师妹本来就很美了，现在变得更加动人了。这气质，这韵味，简直是天仙下凡。莫非是吸收了故乡的灵骨，直接突破了修为？多谢师尊教诲，软软能有今日，全凭师尊多年来的悉心教导和宠爱。你刚才说什么来着？你是灵山一脉自带反噬，哈哈哈！如果反噬的结果是变得更好更强，我求你反噬我！哈哈哈！故乡，睁开你的眼睛看好了，小师妹不但没事，而且更好更美了，甚至突破了修为，进入了下一个境界。你就是一株普通的金银花，别再给自己脸上贴金了。你听说过什么叫回光返照吗？你吸收了我的灵骨，暂时压制了体内的毒素，让你的外表恢复了光鲜亮丽，甚至比之前更美。但这只是回光返照，你的五脏六腑正在以更快的速度腐烂。你胡说！我好得很，我感觉浑身充满了力量。师尊，大师姐为什么就是不肯放过我？故乡，收起你的嫉妒心，眼见为实，你为何还要信口雌黄？不信，你可以试试，你现在能不能使出哪怕一个最简单的法术？这怎么可能？我的灵力呢？因为你的丹田早就烂透了，现在站在这里的不过是一个外表光鲜的披着人皮的死人而已。这不可能，死气
比刚才更多了。师傅，您不会是搞错了吧？软软看起来生机勃勃啊，怎么会死呢？一定是故乡用妖术，您不要被他影响。他绝不可能来自灵山。100年前，整个灵山明明都为我挡了天劫，不可能留下活口。师尊，我好难受。可能是升级需要更多的灵力，我的身体太虚弱了，我好害怕。只有拿到更多修为，才能保证安全。如果能吸收他们所有人的内丹，我就再也不用怕故乡的妖术了。难道整个药王谷只有师尊和二师兄真心疼我吗？你们不是都说过，为了我什么都愿意做吗？你们失去内丹，只是无法修炼而已，而我可是会失去生命啊！我是养魂木，我愿意献出内丹。我是龙涎草，我也愿意献出内丹。我是灵芝，我也愿意献出内丹。小师妹不能有事。就会和他深深融合，你们每一个人都会死无葬身之地。顾修言，你身为他们的师傅，真的要亲手送他们去死吗？故乡，我知道你恨我，也恨整个药王谷，但不能因为你的妒忌就阻止大家救软软。做得好，一家人就应该齐齐整整。谢谢师兄们，我一定会永远记得你们的好。一群废物，也就这点用了。为什么我们只是掏了内丹，却会有中毒的症状？我们只是太虚弱了，但只要小师妹没事就好。师傅，没有了内丹，我们撑不住了，请师傅准许我们开启灵脉泉疗伤。所有人催动灵力，赶往灵脉泉。灵脉泉，药王谷最引以为傲的净土，已经成了一片有毒的死水，疗伤送死罢了。灵脉泉是药王谷至宝之地，汇集天地精华，你疯了吗？为师要让你亲眼看看我是怎么救软软的。药王谷的根基不是你这种野草能动摇的。果然，灵脉已经死了，他们最后的指望也没有。有了灵脉泉，我们的伤很快就能恢复。这可是药王谷的镇谷之宝，只要还有一口气，泡进去就能活过来。只需要半个时辰，我们就不会疼了。确实不会疼，因为一旦跳下去，你们都会死。你就是怕我们恢复修为找你算账，灵脉泉岂容你玷污？明显是妒忌，毕竟每次小师妹受伤，师尊都会打开灵脉泉，而从未大师姐打开过一次。越吓唬我们，我们越要去。师傅，我也好疼。师尊，灵脉泉好舒服。刚才大师姐好像说灵脉泉变成死水了，我们都会死。大师姐，你看，我们不是好好的吗？好疼！救命！救命啊！这水在吃我的肉身，这水有毒！师傅，救命啊！好言难劝该死的鬼，这是你们自己选的绝路。灵脉泉真的变成了毒水，大师姐说的是真的，只有反噬之力才会如此强大。难道他真的是灵山传人？你不是普通的金银花吗？你怎么会是灵山一脉？不可能！100年前的雷劫，灵山早已覆灭。我亲手把灵山72位长老36000颗灵芝锁住，用他们替我去挡了9重天劫。我亲眼看到他们的血肉全部被天雷劈成齑粉，
而我刚好毫无阻碍地吸干了灵山千年的气运。当晚，我亲自检查过灵山的每一寸土地，那里绝不可能有人存活。那个人是你，你是灵山最后一株完整的断肠草。我们会把所有的修为都给你，你要活下去，复活灵山。香儿，娘用幻术将你封印成一块石头，没人会发现你。等一切结束，去药王谷。灵山72族，一个活口都不能留下。毕竟，只有死人才能保守秘密。灵山又如何？修炼天才又如何？天地造化之物又如何？你们只配替我去挡九重天劫。灵山千年气运，今日尽归我手。原来我敬重了100年的师尊，我拼死守护的恩人，就是灭我灵山的仇人。师尊，大师姐疯了！顾香，你这是即将飞升。顾修言，我敬你为师，你却灭我灵山满门，我竟然对着自己的灭族仇人磕了100年的头！好强大的威压，难道他真的来自灵山？想伪装灵山血脉逃过死劫？哼！灵山一脉的内丹上都有灵山图腾的印记。你若当真是灵山传人，内丹上怎么会没有？师尊说的对，古籍上记载过，灵山72族，每一族的内丹上都有本族图腾。大师姐，你为了保命，竟然撒这么大的谎。100年前娘将全族修为灌入我体内时，我的确形成了灵山图腾。可过去100年，我多次用净化术，图腾早已被冲刷干净。我没有图腾，是因为我用了净化术。还编呢？大师姐，别嘴硬了，你从头到尾就是在撒谎。既然灵山是假的，那断肠草肯定也是假的。灵脉全变成这样，估计是毒瘴森林毒气外泄。你抓住了这个机会，装神弄鬼。没想到我竟然和你们这群蠢货同门100年，无所谓了。顾修言，你杀了灵山所有人，吸光了灵山气运，你的药王谷也绝不可能苟活。我要让你们每一个人，让药王谷的所有草木生灵承受同样的命运。7天之后，世界再无药王谷。好吧，我的毒气能深入地下300尺寸，你们逃不掉。毒气！为什么会有毒气？这是断肠草的妖纹。我们药王谷为什么会有断肠草？快召唤师尊！毒气已经渗入地底300丈，药王谷无力回天了。但灵力也耗得差不多了，必须尽快脱身。顾香，你毁了灵脉拳，休想离开药王谷！你们光顾着逃命，就没回头看一眼。我毁掉的可不止一个灵脉拳。白药人的药好像全死了。师尊，他怎么会如此厉害？难道他的背后还有别人？就凭你这点道行，绝不可能毁了药王谷。顾香，你竟然勾结外人葬送师门，简直罪不可赦！对付你们，我一人就已足够。以血为引，以魂为气，大师兄风雷子，速来药王谷！师兄，师门不幸，竟然出了个祸害。明明是金银花，
却伪装断肠草，将药王谷闹得鸡犬不宁，劳烦大师兄清理门户。师伯，二师兄和三师兄都被他害死了，他还给我下毒，想要我的命。区金银花敢如此放肆，欺师灭祖，残害同门，今日我就为药王谷清理你这孽徒。灵力耗尽，今日恐怕难脱身了。不过能为灵山复仇，值得了。风雷子，你师弟灭灵山满门，道千年气宇，你身为同门不闻不问，如今还要和他们沆瀣一气。既然如此，那你也活不成了。师伯太厉害了，你可千万别手软。他之前还说自己是灵山传人呢，结果连灵山图腾都拿不出来。师尊收留他100年，他却只会恩将仇报。顾萧，等你被打死，我就可以彻底吞噬你的千年修为。我还以为有多厉害，原来就是个没有灵骨还灵力空虚的废物。待本座废了你的丹田，你就彻底是一株废草了。你确定？我已经将毒液蔓延药王谷的每一寸土地，如今药王谷就是我的丹田，你毁我丹田，药王谷万年内都不会长出一棵草了。你说什么？我今天就要看看你有没有这个能耐！师兄，蠢货，他就是断肠草。顾修言，我当初将药王谷谷主之位让给你，你竟然将剧毒断肠草收入门下。你可知道，100年断肠草可以杀人，1000年断肠草可以灭门。若是灵山的断肠草，毒性更是不可估量。我们药王谷完了！不可能，他怎么可能是断肠草？如果是真的，我们岂不是都完了？可惜，你们现在才知道，已经晚了。师兄，您误会了。100年前我亲自查验过他的本体，这孽徒就是金银花，只不过他本命技能是幻术，且隐瞒修为，堕入邪修。您想想，他如果是断肠草，软软用了他的灵骨疗伤，怎么会安然无恙？是啊，师伯，而且这100年，他为我解毒不下1000次，他血液的味道明明就是金银花。好强的幻术，竟然如此逼真，差点骗过我。灵力耗损太多，他本体又是皮厚的天雷主，一时没法伤他。师兄，他现在丹田已毁，不如就请师兄用风雷将他炼化入药，以解我们心头之恨。也好，1000年的金银花可以炼成7749颗上品丹药，我们的修为都可以精进。太好了，金银花最是清热解毒，我的脚是不是就能恢复人形了？我现在感觉5脏6腑都空了，求师伯快点炼化它。顾香，金银花本就是治病救人的，就算粉身碎骨也不必委屈。能让我动用本命技能炼化你，是你的福气。与其耗费灵力炼化我，不如给自己一个逃生的机会吧。你们要不要看看药王谷现在是什么样子？不好了，不好了，师傅，毒气更多了！灵兽殿已生气全无，药王谷被毒气吞噬了。这真的是毒气，根本不是幻术。不是幻术，是真的有人毁了药王谷。我早就说过了，我是断肠草，而且是来自灵山的1000年断肠草。师兄，你别听他的，不管他是什么东西，现在是他最脆弱的时候，快将他炼化。师伯，快动手啊！怎么回事？竟然有人能躲过我的本命技能！
就说故乡怎么会如此厉害，原来是勾引了你这个魔修。我们与你无冤无仇，你竟然散发魔气要毁我药王谷！原来刚才那些黑雾是这个魔修造成的。大师姐，你就算再怎么堕落，也不能为了给自己找靠山以色示人啊！更何况你的靠山还是个人人得而除之的魔修。没想到香儿的同门竟然是一群乌合之众。好啊，那就当做我是魔修好了，反正也没必要和一群死人废话。此人修为深不可测，不可妄动。那孽徒的丹田已经被毁，掀不起风浪了。我替你抹杀他们，还是让他们自己烂死，你决定。抹杀，岂不是便宜了他们？当初灵山一脉有多绝望，他们就必须更绝望。我要让他们在绝望中亲眼看着自己引以为傲的一切一点一点烂掉。更何况九死还魂草给林软软拖延的时间已经到了。故乡竟然攀上了如此强大的魔修，简直可恶！你们还是自求多福吧。灵山反噬摧枯拉朽，你们一个也逃不掉。为什么会这样？竟然是反噬！断肠草香儿拜见灵山少主。灵山不复存在，我也不再是少主了。100年前雷劫，我因外出云游逃过一劫。等我回来，灵山已只剩焦土。好在，我感应到了你强大的恨意，找到了你。放心，我会治好你。不必，虽然看似丹田被废，但我已经将血脉渗透了整个药王谷。现在，药王谷就是我的丹田。他们千百年苦修，竟然都成了你的傀儡。本来还有6天，还要多谢他们，这么快就让我灵力暴涨。明日便是药王谷覆灭之时。师尊，我觉得我的5脏6腑都烂了，我是不是真的要死了？胡说！为师不会让你死。为师的本体是万年九曲灵山，一定可以救你的。软软，为师这就将内丹给你，你一定会好起来的。故乡，你回来的正好。我斩杀了1万朵金银花，终究没有你好用。你能救软软，也算是你死得其所。药王谷都已经一片死气了，你现在还认为我是能救他的金银花？你不过是以色示人，攀附了魔修而已。就凭你，怎么可能毁掉药王谷？师尊，我好疼，快救我！顾修言，这可是你最后的保命机会。你以为这么说我就会放弃救软软？我先稳住软软，然后就炼你入药为他解毒。为什么？顾修言，100年了，你挖我的内丹，抽我的灵骨，割我的血肉，到头来你连我是什么都没认出来。现在看清楚了吗？顾修言，你挖我内丹，抽我灵骨，想用天雷抹杀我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会死在我的手上？林软软，你逼我割肉放血，嫁祸我给你下毒，逼我跳万蛇谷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你会是什么死法？不像，我可是你的师傅，你是要欺师灭祖吗？传道授业者为师，舍身守护者为父。顾修言，你想做我师傅，你配吗？100年前你灭我灵山满门，今日我毁你药王谷全派，本就是一报还一报。
你真的来自灵山？师尊，你快想想办法呀！我不想死，我不想死！师弟，你堂堂药王谷谷主，竟被一个低阶灵职逼到如此地步，真是丢人现眼，有辱师门。多谢师兄相救，是师弟无能。师伯，我们也没办法，故乡真的是断肠草，而且来自灵山，我们又如何抵挡得了？断肠草的本体你们没见过吗？它这本体分明是跟魔修苟合多次之后，吸收了大量魔气的变异金银花。区区蝼蚁，就算到过灵山，也不过是在山脚下叩拜而已。大师姐，好好的一朵金银花，现在都看不出本体的模样了。软软真的好心疼你啊。5天之后，等你们的五脏六腑烂成泥的时候，你们就信了。故乡，你的把戏已经被我师兄拆穿，还敢嘴硬！修仙之人最讲清心寡欲，你竟然和魔修苟合多次，连本体原形都保不住了，简直令人作呕。你们倒是清心寡欲，林软软这一身的九曲灵身灵气，难道不是因为双修？那是因为我把内丹给了软软。你如何狡辩都无所谓，因为不管是内丹还是双修，你的所作所为不过是陪着他一起上路罢了。顾修言，他说的是真的。师兄，你别听他的。这孽徒被制服后口不择言，随意攀咬，留着也是祸害，不如这就将他抹杀，以绝后患。抹杀他不难，他恨屠了你们，所以刚才为了杀你们，祭出了几乎全部灵力。那些灵力化成的灵力球都被我的本命法器化解，他此刻灵力枯竭，可以任人宰割。师伯的意思是，他现在就是个纸老虎，那不如交给徒儿。我现在有万年九曲灵身的内丹，动动手指就可以把它炼化。他千年苦修，不过是为了做我的一颗丹药而已。你要亲自炼化我，那么下一秒你就会成为一根干枯的草药。不如你把灵力再多拿出来一些，死得更痛快一点。师伯，抹杀他岂不是便宜了他？如今毒瘴森林毒气弥漫，不如把它扔进去，吸收一下那里的毒性，造福药王谷。原来他也打了一手如意算盘，想要掩人耳目的独占我的修为，那就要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了。可是师兄说的有理，最近药王谷因那魔修作祟，魔气四溢，无论是万蛇谷还是毒瘴森林，都在毒气外泄。故乡是解毒的金银花，又有1000年的修为，扔进去净化空气最合适不过。净化？我与那毒瘴森林毒素同源，还要多谢你们送我回家。风雷子、顾修言、林软软，你们以为把我扔进毒瘴森林可以削弱我，然后随意炼化？你们根本想不到，我100年来被你们割肉放血后，是去哪儿闭关的。灵力快耗尽了，我不能死。族人们还在等我。旁人走进这里，1个时辰就会爆体而亡，而我与这里毒素同源，不但不会死，还会快速恢复灵力。但与我结气的林软软，恐怕没那么好过。师尊把内丹都给了我，就算故乡攀附了魔修又如何？我的靠山可是师尊啊！今晚再和师尊双修几次，
一定会修为大增。我的脸！为什么会瞬间衰老，像是中毒了一样？冉冉，师尊，怎么办啊？我突然变得又老又丑，师尊再也不会喜欢我了。你说是不是因为故乡只要害他，我就会被反噬？胡说，他区区一根凡草，怎么可能有反噬的能力？一切都是因为他攀附的那个魔修，整个药王谷魔气四散，你身子弱，被影响的最为严重。别怕，等除掉故乡，魔气自然消散。真的吗？放心，等为师闭关重新凝结内丹，就用本命灵力帮你修复容颜。师尊，那你闭关之前能不能帮软软巩固一下修为？好。故乡，都是你害我变老变丑，不过没关系，你现在怕是已经爆体而亡了吧？明日一早，我就找2个舔狗去给你收尸，炼化入药，给我做美容粉。毒瘴已经全部转化为灵力，是时候与顾修言做最后的清算。不愧是千年金银花，竟然能净化这么多的毒气。顾修言那个蠢货，只知道把你当药材，真是暴殄天物。风雷子，你不是等着我爆体而亡再炼化我的本体吗？怎么，时间还没到，你就忙着来给我收尸？收尸？我怎么忍心呢？药王谷上下都盼着你死在这里，只有我舍不得。毕竟你可是千年金银花，还被灌入了大量魔气，正邪双修的身子可是百年难遇啊！所以我特意来寻你，做本尊的炉鼎。原来你提议把我扔在这里，不是想要把我炼化后独占，而是想让我成为你修炼的工具。不愧是我看上的炉鼎，确实聪明。哼，那你就没想过问问我愿不愿意？你有什么资格不愿意？你能活到现在，不就是靠着那个魔修给你注入的魔气吗？怎么，他能享受，我就不能？你在这里待了1个时辰，不但没有被削弱，反而修为精进了。哼，不愧是魔修淬炼出来的绝佳炉鼎，这么好的东西，我要定了。就凭你，也配让我做你的炉鼎？这可由不得你。风雷子，你给我下情毒？这种毒专门对付你这样不听话的炉鼎。如今你的灵力已经被我的情毒封印，身体会变得绵软无力，无法自控。唯有双修才能解你的毒。乖乖听话，只要你把我伺候舒服了，我可以把你养在身边，天天给我补充灵力。如何？原来所谓的名门正派，从上到下，从里到外，都是龌龊小人。那又如何？就算今晚我将你采捕致死，谁会知道这里发生了什么呢？风雷子，你给我下的情毒的确够狠，恐怕3天3夜我都会不眠不休的想要和你双修呢。放心，我已经在外面布置好了结界，3天3夜都不会有人打扰我们。可顾修言是不是忘了告诉你一件事？你怎么可能这么快就恢复清醒？因为我和林软软结了生死契，中了情毒的人可不是我。你说什么？你的灵力竟然没有被封印，而且已经在我之上。还要多谢你把我送到了这里，
让我修为再次精进。不可能，不是金银花吗？你只能净化，不能吸收，更不可能变强。你到底是什么东西？我说过了，我来自灵山，是灵山一脉最后一棵断肠草，所以所有的毒气都不过是我的养料罢了。所以现在中毒的是？没错，是林软软。她刚才被我吸收的毒瘴清洗，估计已经容貌大变，不知道她能否找得到解毒之。怎么回事？为什么突然感觉这么热？难道是被魔气影响，心神不稳？可师傅已经闭关了。小师妹，我放血为你炼了丹药，助你恢复容貌。虽然只是200年的龙涎草，但应该也能让我舒服一点。你说什么？四师兄，你不是一直喜欢我吗？那你就帮帮我。我所承受的一切都会反噬到他的身上。林软软此时必定到处找人解毒，而凡是与他结合过的人，最终都会和他一样的结局。与他结合的越深，死得越惨。区区200年的修为有什么用？我还是这么难受。所以根本不需要我动手，整个药王谷都会死在他的手上。你真的来自灵山？千里传音，顾修言，故乡不是魔修，他是灵山断肠草。说完了遗言，那就安心上路吧。顾修言，你的师兄已经在路上了，下一个就是你了。若不是魔气肆虐，就你们这些垃圾，也配与我双修？终于克制住了魔气，没那么难受了。为什么皮肤恢复了，五脏六腑还是这么疼？师尊，师尊救我！师尊，师尊救我！说，怎么回事？师尊，不知道为什么魔气越来越多了，我好难受，你快救我！只有你能救我了。这是风雷子师兄的遗言。师尊，现在还管什么外人的死活？他死了就死了，你看看我好疼，你快救我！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你说是故乡和那魔修散发魔气，可为什么我接触到魔气会有种中情毒的感觉？难道是他们故意害我？软软，别怕，我刚刚参悟出一套九曲灵身的解毒功法，你有我的内丹护体，可以立刻修炼，能暂时压制任何毒素。多谢师尊赐下功法，我感觉好多了。你没事就好。故乡死到临头，竟然还不安生。不过算算时间，他应该已经爆体而亡了，魔气很快就会消散，你不必过于担心。对了，软软，你刚才说一接触到魔气，感觉就像是中了情毒，
可情毒若是不与男人双修，是无法解除的。为师不在你身边，你是不是找了别人？师尊最在意的就是我的贞洁，如果让他知道我沾染了其他男子的精血，就再也不会与我双修，那我还如何精进？说不定命都保不住。好在那些低品阶的弟子都死了，四师兄、五师兄为了自保，也不可能说出真相。师尊，我当时确实很难受，可我心里只有师尊一人，就算是死，也不会放弃清白。刚才魔气发作，我只能不断弄伤自己，让我清醒一点。软软，是师父不好，不该怀疑你。为师只是太爱你了，若你和他人有染，为师一定会连你和那人一起杀死。好险，刚才和那些下品弟子激烈双修，留下皮外伤，这下总算能完美蒙混过关了。师尊，我已经好多了，你快看看师伯到底怎么了吧。风雷子死前竟然见到了故乡，莫非他是想去魔杖森林独吞故乡修为，被魔修攻击了？肯定是故乡攀附的那个魔修，没想到风雷子师伯这么弱，竟然活活被魔修打死了。死了也好，反正故乡被扔进魔杖森林已经3个时辰，不死也残。魔修为故乡寻仇，更好把风雷子当成仇人杀了，以后也不会找我们的麻烦。师尊说的对，风雷子师伯若活着，师尊事事都要听他，您才是药王谷的谷主啊。师尊，您现在最重要的是重新凝结内丹，软软这就去给故乡收尸。这次没有风雷死拦着，我要亲自炼化他。好，都依你。小师妹，这是我砍了本体的一部分给你熬的汤药，你快喝了吧。200年的龙仙草，就算整株熬汤，又能让我精进多少？四师兄，你千万不要为了我伤害自己，反正我也活不了多久了。软软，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我现在五脏六腑还是难受得很。师尊说，只有炼化了故乡，我才能彻底康复。四师兄要是真的心疼我，不如去帮我把它炼化了，如何？小师妹，我把内丹给你后，修为大减，而且不知道为什么，上次和你双修之后，身体更弱了。毒瘴森林里毒雾弥漫，妖兽横行，我怕是有去无回啊。如果2师兄和3师兄还在，他们一定不会不管我的。4师兄，我以为你最喜欢我，才把身子给了你，你却这么对我。小师妹，我去还不行吗？我一定会找到故乡，把它炼化成丹药，让小师妹恢复容颜。啊！怎么会这样？毒瘴森林竟然被净化了，故乡吸收了这么多毒气，肯定很虚弱。如果我能趁此机会炼化它，小师妹一定会对我刮目相看，说不定我的修为也能大涨。大师姐不愧是千年金银花，本想替你收尸，现在只能多费点功夫，把你炼化了。炼化我，就凭你？怎么可能？你吸收了这么多毒气，应该只剩下半条命才对，怎么可能这么轻易化解我的法术？若是其他灵芝来到这里，吸收毒气后，确实会爆体而亡。可这里的毒气不但伤不了我，还能让我灵力大增。你要干什么？你是金银花，你是解毒的，你不能杀人，你杀人会堕入魔道。谁跟你说我是金银花？我是断肠草啊！大师姐，我信了，我真的信了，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是我蠢。我们做了100年的同门，是一起长大的亲人啊！
你当初可以舍弃本命法宝救二师兄，还为三师兄顶罪，生生扛了师尊30鞭。我也是你的师弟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！原来你们不是不知道，也不是忘记了，而是根本就不在乎。大师姐，你放了我，我再也不敢了。我可以回去帮你作证，你是断肠草，你是最厉害的断肠草。多谢大师姐不杀之恩。妇人之仁，随便说几句软话就把我放了。等我见到师尊，便让他召唤师祖，到时候凭你是什么鬼东西，也必死无疑。为什么？同样的错误，我不可能犯第二次。妇人之仁，确实，我曾经容你们践踏我100年，但现在我不会。大师姐，我错了，别杀我！从你把内丹献给林软软的一刻开始，你就已经是一死人了。至于我断肠草的身份，我会亲自告诉顾修言。林软软这么着急为我收尸，竟然把舔狗一个一个送过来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四师兄炼化个废物还磨磨蹭蹭，又把小师妹气哭了，还得我出马。这是四师兄的本体残片，不可能，故乡已经来了4个时辰，应该早就爆体而亡了才对。就算没死，又如何能杀了四师兄？啊！断肠草，这里怎么会有断肠草？啊！顾香，你别以为我会怕你，师尊和师伯都说了，你就是幻化出来的外形可怕，你的本体不过是株路边的金银花。幻术，都是幻术。是吗？既然我只是金银花，那么应该能帮你疗伤的吧？不疼，一点都不疼。你就是金银花，你若肯乖乖被我炼化，我可以给你个痛快。可我没打算给你痛快。这是什么？真的是你杀了四师兄，你就是魔修！若是敢残害同门，师尊和师伯必然将你碎尸万段。你说的师尊，是那个闭关都不敢出来的窝囊废吗？你说的师伯，是这个吗？师伯的本命法器，这是你炼化了师伯！你怎么可能杀得了师伯？他可是天雷烛，万年天雷烛！万年天雷烛又如何？在我灵山一脉面前，它不过是一株下品灵植。灵山，你真的是灵山的断肠草？大师姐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你饶我一命好不好？我可以给你做牛做马。就算我想饶你一命，也来不及了。凡是与林软软双修过的人，体内都会沾染他从我这里反噬过去的毒。你们从与他结合的那一刻起，就踏上了不归路。五师弟，你们不是死在我手上，而是死在了林软软的手上。我不想死，我不想死！大师姐，你忘了吗？当初你被师尊关禁闭，我给你送过水的。好，我不想欠你什么。我可以让你多活半个时辰。你回去告诉整个药王谷，如果不想死得太痛苦，可以开始自裁了。药王谷完了，好，快！
警示钟，这钟怎么响了？上一次敲响，还是1000年前天魔大战的时候。难道药王谷又要有灭顶之灾？师尊呢？师尊怎么还不来？难道我们今天真的要死在这里吗？不可能！师尊可是万年九曲灵身，不会让药王谷覆灭的。不过就是魔修作祟罢了。谁让你敲警示钟的？弄得人心惶惶，该当何罪？师尊，故乡没死。果然又是个不中用的，不过是独障森林而已，竟然都扛不住。是他让我回来报信，他说如果药王谷的弟子们不想死得太痛苦的，就马上自裁，否则他会亲自动手。故乡竟然还没死！你在胡说什么？故乡已经被扔进独障森林4个时辰，怎么会没死？你看到的到底是故乡，还是那个魔修？是故乡，就是他杀了风雷子师伯，杀了4师兄。故乡他根本不是金银花，而是剧毒的断肠草，是他炼化了师伯，师伯的本命法器都在他手上。师尊，故乡修为深不可测，我们药王谷撑不住了。胡言乱语，危言耸听。哼，若是那魔修杀了风雷子，我还肯信。就凭故乡，绝不可能。师尊，我没有说谎。故乡还说，我和4师兄都会因为和林软软结合而被反噬，最终惨死，灰飞烟灭。我不想死！求师尊救命啊！你说什么？你们和软软结合？不行，师尊若是知道我与他人苟合，会亲手杀了我。师尊，我知道我不配，可是软软他让我们救。五师兄，你被故乡的魔气侵袭了，怎么胡言乱语啊？都是软软不好，不该让你把内丹给我，让你毫无抵抗之力。我真的没想到这样的结合也会害了你。原来所谓的结合指的是内丹，软软冰清玉洁，当然不会背叛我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治好你的。对不起了，五师兄，只有死人才能真正保守秘密。师尊，五师兄毒发了，故乡竟然对他下了死手，百年同魔，他怎么忍心呢？师父，难道他真的是灵山断肠草？否则他怎么能一个人杀了这么多人？不管他是什么，为师都会亲手将他诛杀，为死去的弟子报仇。顾修言，你要诛杀我？巧了，我也正准备诛杀你。林软软，你这身灵力可真够驳杂的，九曲灵参、龙涎草、灵芝、养魂木，还有几株连名字都叫不出来的下等草药。你血口喷人！师父，你别听他的，他现在就是想把我也除掉，故意挑拨离间。可惜啊，这些人给你输入再多的灵力，也无力回天。这些驳杂的灵力，只会让你被反噬的时候更痛苦。住口！软软冰清玉洁，岂是你这种下贱东西能污蔑的？故乡，不管你是金银花还是断肠草，药王谷都容不下你了。本想让你在独障森林自生自灭，现在我只能亲自动手，清理门户。师父，故乡，你竟敢偷袭软软！偷袭？顾修言，你连自己的掌力都认不出来了。
没有了我骨血持久的滋养，加上你失去了内丹，你的空灵掌早已跌破了好几个境界，怪不得你认不出。师尊的空灵掌竟然跌破了境界，那我们药王谷岂不是人人可欺？我们现在被魔气影响，已经是残兵败将，没有了师尊守护，岂不是要等死了？住口！你四师兄和五师兄本体已死，内丹也跟着融化，所以你被故乡偷袭才会如此疼痛。但你有万年九曲灵生的内丹护体，邪魔外道伤不了你。九曲灵参，聊胜于无罢了。故乡，你勾结魔修残害同门，如今还敢妖言惑众，交出你的邪术功法，我可以给你一个痛快。顾修言，你不是号称名门正派吗？怎么对邪术功法这么感兴趣了？你宁愿相信我在你的药王谷修成了魔道，也不相信我是灵山一脉自带反噬的断肠草。也好，反正信不信，今天都得死。怎么可能在一瞬间灭掉药王谷？还真的要感谢五师弟敲钟，药王谷剩下的残兵败将都聚在了一起，动手倒是很方便。如今药王谷只剩下你们2个了。师尊，师尊，我害怕，我们会不会也……不可能，他刚才杀的是乌合之众。故乡，不管你修了什么邪魔外道，都不可能伤得了我和软软。是吗？本想给你们说遗言的机会，但你们只会说废话。现在，你们可以死了。师尊，他走了，他没杀我们。我就知道，凭他的本事，只能虚张声势罢了。你真的是断肠草。我回来了，娘。族人们，灵山的修士们，今日我将以我血我肉我的全部能量复活灵山。是，大仇已报，灵山子孙故乡，愿奉上全部修为，一身精血，换灵山速苏，族人归来。香儿，娘亲，我做到了，100年了，我终于做到了，我复活了灵山，香儿，娘，我没事，只是灵力消耗过大，但能换你们回来，值得。若非练过锁魂术，今日早已被那孽徒打得灰飞烟灭。我不能死，药王谷不能灭！以我三魂一魄为据，召唤师祖！孽徒！你让药王谷遭此大劫，还有何脸面用祭魂术召唤我？师祖，是弟子无能，竟然被蒙骗，将一魔修收入门下。这孽徒毁了药王谷，还诛杀了风雷子师兄和我的一众徒弟，弟子走投无路，只能凭借最后一点灵力召唤师祖。
竟然连风雷子都不是他的对手。哼，罢了，药王谷万年基业不能毁在你手上。软软，求师祖，求师祖救救我徒弟！你竟然将自己的万年内丹给了他，你可知他资质平平，根本不是修炼的材料。如今他占着你的内丹，若是不救他，你也不能独活。罢了。我竟然还活着！多谢师祖救命之恩，多谢师祖救命之恩，多谢师祖救命之恩！我不过是耗费了100年灵力，暂时帮你们召回了魂魄，可想要彻底恢复，让药王谷重现生机，能指望的只有灵山。灵山？100年前灵山已经彻底覆灭，成了一片焦土了。灵山已经被一个强大的修士彻底复活，那人的灵力不可估量，可以活死人肉白骨。凭着我药王谷师祖的老脸，他们应该能给我几分薄面。师祖，你有所不知，那孽徒故乡就是灵山断肠草。如今灵山复活，他必然已经认祖归宗。是啊，师祖，您都不知道那断肠草有多毒，所有的师兄都是被他毒死的。他心狠手辣，无情无义，只要他回到灵山，必然会阻止灵山救我们。切，灵山断肠草，您看，若非剧毒断肠草，又如何能瞬间覆灭药王谷？可灵山一脉根本就没有断肠草。师祖，你说什么？灵山没有断肠草？没错，1000年前我作画之前，与灵山之主见过最后一面。当时我亲眼看过灵山族谱，72族里根本没有断肠草，所以那个叫故乡的东西是故意冒充灵山传人，其实就是堕魔的金银花。我就知道，故乡就是路边野草，怎么可能是灵山的人？师祖的意思是，他如此不了解灵山，那他和灵山必然毫无关系。如果你们证明他冒充了灵山传人，那他便是整个灵山的敌人，人人得而诛之，不用你们出手，也是必死无疑。堕魔的金银花可是正邪双修的好东西，一旦抓住，就可以让你修为完全恢复，甚至复活药王谷上下所有人。多谢师祖指路，我们这就启程前往灵山。你的灵力几乎见底了，复活整个灵山，总得付出代价。没关系，反正我要做的事情已经做完了。好在你现在的状态只是暂时的，你把自己的灵力散发在了灵山的每一个角落，灵山就成了你的土壤，这里的每一口灵气都是你的修为，从此灵山不灭，你就不死。3天后，你的灵力就会开始回流，到那时，你的修为会比之前高出10倍、100倍，也会成为整个灵界最强大的存在。我以为不费上族谱的断肠草，注定一生默默无闻，没想到……谁说灵山族谱上没有断肠草？断肠草是旁人给你们取的恶名，在族谱上，你们叫胡曼腾。灵山72族，胡曼腾排第17位，主管灵山刑法，专司清除叛徒，诛杀外敌。原来胡曼腾就是断肠草，我不是旁支，而是正统。外人只知道胡念腾有剧毒，沾者必死，却不知道你们的毒也可以救人。你从来都不需要自轻自贱，因为你与我们灵山每一颗灵植一样，都是天地造化之物。你天生就是第一品金银花，让你去替其他师弟师妹解毒是你的本分。你能做大师姐，已经是为师抬举你了，不要妄想和高阶灵植平起平坐。原来我从来没有不配，是他们不配。还有你从未见过的父亲，
其实是灵山上一任刑法长老，是他为我父亲挡了第一道天雷。自那之后，我们之间便有了婚约。婚约？你是灵山少主，而我只是……灵山因你而重生，这世上除了你，没有人配做灵山的主人。这是我父亲临终前交给我的灵山信物，他说让我把它交给真正配得上灵山的人。现在我终于把你找回来了。3天后灵山大会，我会宣布我们的婚讯，并宣布将灵山之主的位置禅让给你。从此后，没有任何人敢欺你辱你。这就是灵山，复活后好像比当年还壮观。听说复活灵山的人历尽100年搓磨，突破了极高的境界，已经和灵山融为一体。今日灵山少主召开大会，就是要让位于他。我听说灵山少主还打算在大会上宣布婚讯，灵山要女主人了。香儿，你的灵力正在恢复，但还不明显。等你彻底恢复，便可以亲自管理灵山，收徒弟建门派。这是灵山最后一株九曲灵山，我去给你煎药，能让你更好的吸收灵气。你们竟然还活着！孽徒，你害我们差点灰飞烟灭，自己也跌破了筑基期，成了一个废物。你竟然还敢来灵山，就不怕被正义之士当场诛灭吗？你们还不配我耗费所有灵力，靠高阶修士的灵力撑着一口气的你们，都敢来灵山，我为什么不能回自己的家？冒牌货还敢口出狂言，看你这样子是被魔修掏空了，不得不来灵山蹭灵气了。诸位道友，大家都来看看，这就是我药王谷的逆徒故乡，就是他。我100年前从路边救下一株快虎似的金银花，收他为徒，传他功法，让他做药王谷的大师姐。可他恩将仇报，暗中勾结魔修，又携手毒杀我满门弟子300余人。我师兄风雷子为清理门户，也被他和魔修联手害死。看他长得清秀，没想到心肠如此歹毒，攀附魔修，残害同门。药王谷竟然出了这种话！不止如此，他还自称是灵山一脉，到处招摇撞骗。灵山乃是天下灵职修炼圣地，岂容他造次？诸位，这种魔修为害一方，不如我们群起而攻之，为灵山除害。灵山少主若是知道，必然有所加强。原来是怕自己在灵山出手落人口时，想借刀杀人。可惜你们的算盘打错。你们确定要听信这2个丧家之犬的一面之词，对我出手，就不怕得罪灵山？你们看他手上的东西，那是灵山的信物，他莫非就是灵山少主夫人？不可能，师祖亲口说过，他连灵山一脉都不是，又怎么可能做灵山少主夫人？大家别信他，他一直都撒谎成性。我和师尊被他蒙蔽了100年，吃尽了苦头。大家不信，可以看他脸上那道契约印记。为了克制这个魔修，我和他结了生死契约。他根本就不是什么灵山一脉，他就是我逃跑的一条狗而已。这不是主仆契约吗？这么大的排场，原来是个奴隶！一个奴隶还敢弑主灭门，简直大逆不道！这种人就该当场诛杀！跪下！这是怎么回事？原来这位才是奴隶，还不明白吗？我得修为高于你，结其之时，我就是主，你就是奴。不可能！如果是这样，你为什么会听我的跳下万圣谷？因为那是我自愿的。你赶紧给我解开契约！行啊，我本来也不想跟你有什么关系，之前以为你死了，契约将会自动解除，没想到你们竟然还能起死回生，那我就亲自动手吧。师尊，师尊救我！古香，你敢动软软，我今天就当场抹杀了你！我的空灵掌竟然彻底消失了。
顾修言，我早就说过，没有我，你30年前就已经走火入魔了，更不可能练成这绝世神掌。这女修到底是何方神圣？她身上灵力全无，除非她的品阶远在另一方之上，否则根本做不到。我就是新任灵山之主。灵山之主？莫非今日灵山少主要禅让的人就是他？怎么可能？她一个灵力全无的女修，而且药王谷乃是名门正派，应该不会撒谎吧？大家别信他，他之前说自己是断肠草，又说自己是灵山传人，现在又说自己是灵山之主，不过都是为了掩人耳目，苟且偷生。听说灵山少主要让位的人是他的夫人，灵山少主会娶你这样一个废物，简直是天大的笑话。师尊说的对，我师祖看过灵山族谱，灵山72正族族谱之上没有金花，也没有断肠草。大师姐，你要是何必呢？你如此玷污灵山名声，灵山绝不会放过你的。灵山族谱上的确没有断肠草，但也无需和你们解释，因为你们两个已经死气环绕，毫无生机。你们是不是忘了10天之约已经到了？今天是你们的死期。虽然被高人用灵力强行撑住了魂魄，没有魂飞魄散，但你们本质上不过是2具活死人罢了。顾香，你灭我满门，今日还当着天下修士的面羞辱恩师，我若不亲手将你千刀万断，我便不配做药王谷的谷主。受死！我为什么不能动了？是谁给你的胆子，敢在灵山欺辱我的夫人？你是？好强大的威压！你是那个魔修？当日在药王谷，就是他散发魔气，助故乡毒杀我满门弟子。诸位前辈，我药王谷300余条性命，全都死在这对奸夫淫妇手上。今日若不除魔，他日他必定祸乱整个修仙界，求诸位一起诛杀他们。还真是聒噪。这是什么修为？只是动动手指，就把这2人打得险些原形不保。这么强大的灵力，真的来自魔修？魔修？好啊，就当我是魔修好了。你们尽可以试试，今日能否跑出灵山？你要干什么？你欺人太甚！欺人太甚！你们2个罪人不肯领死，还闯我灵山辱我夫人，让你们跪下道歉不应该吗？师尊，我撑不住了，这魔修太厉害了，我们根本不是对手。快去找师祖，只有宗祖才能让灵山少主出面，彻底抹杀他们。你们以为能逃得掉吗？邪尊术！这是用命在逃啊！香儿，要不要现在就杀了他们？香儿，你的灵山图腾凝结成功了。灵山图腾，那是灵山正统才有的标记，它根本不是什么魔修，它真的来自灵山。所以，她真的是灵山少主夫人。那旁边这位就是……拜见灵山少主，拜见少主夫人。香儿确实是我的夫人，但她更配得上灵山之主的位置，因为就是香儿以一人之力，耗尽心血，复活了整个灵山。拜见灵山之主。香儿，现在让我陪你去药王谷做最后的清算吧。不用，
让我自己去，我自己的仇必须亲手报，以免日后生了心魔。好，我在大殿等你回来。杀我弟子，毁我山门，今日还敢追杀此？真以为药王谷无人能治你？两个废物，还不赶紧寻一处洞府闭关！这莫非就是药王谷古书上记载的上古神器，专门克制解毒类灵植的炎阳罩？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这是你的本命法器。哼，孽徒，你能死在我的本命法器之下，是你的造化。师祖，你修行3万年不容易，我劝你一句，这法器早已和你同源，若是碎裂，你的3万年修炼会毁于一旦，性命不保。区金银花也敢在老夫面前口出狂言！炎阳罩一旦开启，你便会被困在其中，受749日真火炼化，直到你化为一颗丹药。区凡草这就扛不住了，还说自己是什么灵山断肠草。上古法器确实厉害，但可惜这东西只对金银花有用，而我真的是断肠草啊！断肠草？你真的是断肠草？不可能啊！灵山72正祖没有断肠草，你怎么会有灵山印记？断肠草不过是你们这些所谓的名门正派给我们取的恶名，灵山族谱上当然要写本名了。你听说过胡曼腾吗？胡曼腾，灵山72祖主管刑罚的就是胡曼腾，我有眼无珠，我罪该万死啊！我与这法器同气相连，我活不成了，只求你留药王谷一条生路。教徒无方，妄为人师，药王谷上下没有一根草是无辜的，恕我不能从命。怎么回事？你的血遁术为什么没用了？师祖灌注在我们身体里的灵力消失了，师祖他死了。什么？师祖可是3万年修为啊！难道那魔修竟然能强大到可以抹杀师祖？师兄死了，弟子们全死了，现在连师祖都死了，我药王谷万年基业竟然毁于一旦。软软，为师只有你了。师祖死了，最后的靠山也没了。顾修言灵力耗尽，连人形都快保不住了，真是个废物。凭什么顾香那么好命，能攀附那么强大的魔修？我哪里不如他？灵山少主，如果能攀上他，我不但能活命，说不定还能彻底杀死顾香。师尊，你别怕，我看前面就是灵山少主的寝殿，你在这里等我。我的本体是天山雪莲，是上品灵植，灵山少主一定愿意收留我，到时候我就求他把你治好。软软，为师就知道你最心疼我，为师只能指望你了。你怎么会这么快就找到我？顾修言，死到临头了，有一场好戏，你要不要去看看？小女子林软软，天山雪莲之身，求见灵山少主。你不知道我是谁？您当然是灵山少主了。小女子是天山雪莲，上品灵植，今日冒死求见，是想求少主收留。只要您愿意收留我，我甘愿做您的炉鼎，日日为您提供灵力。只求您杀了顾香，还有杀了药王谷谷主顾修言。我没听错吧？顾修言可是你的恩师啊。如果我没看错的话，你现在身体里还有他那残破不堪的内丹，他对你
可是掏心掏肺啊。师尊又如何？顾修言根本护不住我，他在您面前就是个废物。只有您这样强大的存在，才配拥有我。顾修言好歹是万年九曲灵山，你这么说自己的师尊，就不怕寒了他的心？少主明鉴，他现在连人形都快保不住，若不是他无能，我怎么会沦落到这种境地？至于烫内丹，是他自愿的，我又没有逼他。他若真有本事，怎么会对付不了一个魔修和一朵路边野草？这种废物根本就不配做我的师尊。顾修言，你听清楚了吗？这场戏好不好看？林软软，顾修言，睁大眼睛看看，这就是你守护了100年的单纯善良的小师妹。林软软，我疼爱了你100年，你就是这么回报我的？顾修言，你果然又被故乡抓住了。你现在的样子一点都不像我的师尊，反而像一条狗。你万年九曲灵山有什么用？掏了内丹之后，连故乡都打不过。你看看他攀附了魔修之后过得有多滋润，我跟了你这个所谓名门正派，你却连自己的女人都护不住，你算什么东西？你怎么能说出这种话？我把一切都给了你，内丹修为药王谷100年了，你要什么我就给什么。我走到这一步，都是因为你。那都是你自愿的，不是吗？顾修言，你还不知道吧？你这位冰清玉洁的好徒弟，在药王谷的时候，可不只是跟你一个人双修。你血口喷人，我从未和其他人有过接触，是吗？你身上吸收的灵力驳杂的连我都数不过来了，你身上哪还有半点天山雪颜的纯净？你还想让灵山收留你？我没有，少主您别听他胡说，他是嫉妒我，他想污蔑我。放心，若你真的明清玉洁，本座一定会收留你。不是的，你竟然和这么多弟子有染，亏我将你捧在手心里100年。是又怎样？你以为我稀罕你一个万年老东西？每次书修我都觉得恶心。要不是为了你的修为，我会跟你这种道貌岸然伪君子苟活。我杀了你！我要杀了你！你以为我叫你一声师尊，就真的是敬你、爱你？你在我眼里从来都和故乡一样，也不过是我的一味药。顾修言，我给你一个亲手清理门户的机会。软软，我疼了你100年，现在为师亲手送你上路。现在是不是该轮到你了？香儿，其实当初性子太硬，不肯跟我，是我看错了人，是师父错了。你何必跟着一个魔修？不如你放我一马，我们一起回药王谷，一起双修。顾修言，你口口声声骂我是魔修，现在看清我是谁了吗？灵山少主。没错，我是灵山少主扶桑，也是你口中那个被故乡攀附的魔修。你刚才那番话是准备和我抢夫人？不知死活！怎么可能？香儿，不，灵山之主，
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错了，这一切都是林软软那个贱人蛊惑我的，是我有眼无珠，是我识人不明，求你饶我一劫生死契，生生，只求你放我一条生路，不想就这么灰飞烟灭啊！奴仆，顾修言，你以前可是高高在上的师尊啊！只要能活下去，做什么都可以。香儿，你忘了100年前是我把你接回药王谷的吗？要不是我，你早就枯死在路边的污泥里了。是我救了你，是我给了你100年的性命，你不能杀我！100年恩情，你指的是割他的肉，放他的血，拆他的骨，挖他的丹，那不是恩情，那是100年的折磨。我错了，香儿，灵山之主，您大人有大量，饶我一条贱命。连骨气都不要了。当年你在药王谷大殿上说我贪生怕死不堪大用的时候，可曾想过自己也会有今天？香儿，不必和他多费口舌，这种人在灵山多待一刻都是对灵山的玷污。我这就把他炼化，扔进后山做饲料。不，他想活，那就给他一个机会。多谢灵山之主不杀之恩，我做什么都可以，什么都可以。顾修言，100年前是你让灵山一脉所有灵植为你挡了天雷，让灵山寸草不生。念在100年师徒的情分上，我可以给你一次机会。如果你能扛得过我召唤的一道天雷，我就收你为徒，让你留在灵山。一道天雷，我扛得住，我这就去，这就去。香儿，你这是打算给他个不一样的死法？血债血偿还不够。我要的是以牙还牙，以眼还眼。只要我真心忏悔，香儿一定会原谅我的。一道天雷而已，我可是万年九曲灵身，我不会死的。你们要干什么？灵山之主说了，只要我扛过一道天雷，就可以饶我一命。你们要干什么？72族，每一族一道天雷。顾修言，这是你应得的。不要，这不公平！你们灵山72族占尽天地造化，却不肯分我半分。我只是拿了本该属于我的东西，我没有错。你们凭什么罚我？原来你从未想过要放过我。香儿，一切都结束了。结束了。香儿，你知道我最欣赏你什么吗？是你身为断肠草，却从未想过害人，而是一直心存善念。世人都说断肠草有剧毒，毒是天生的，我选不了。但我可以选择成为怎样的人。顾修言是万年灵身，天生就是救人的药，可他选了掠夺。林软软是天山雪莲，本该是最纯净的上品灵植，可他选了衣服，他们的本体没有毒，心却烂透了。所以善恶和本体无关，只和选择有关。